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1C美角的频道。现在的情况有一点紧急，因为呢，我们现在要去吃逾越节的晚餐。现在下雨，我们已经迟到了。然后刚刚那个手机提示声又响了，所以等一下可能还要在路上去找防空洞。所以，我本来以为是约6点半，没想到是约5点半。这个地方呢，晚上就会有逾越节晚餐。通常晚餐应该是7点多才会开始，所以我真的没想到我们的逾越节晚餐这么早就开始啊！那我们现在是要去耶路撒冷的旧城，听说雅法门跟粪门这2个最靠近西墙的门，目前都是关闭的。为什么靠近西墙很重要呢？因为西墙就是过去圣殿山嘛，对犹太人来讲那是最神圣的地方，所以通常在每年逾越节的时候，会有很多的犹太人，包含从海外回来的犹太人，都会在西墙那边祷告。那今年就是禁止有任何的集会，就算是50个人以下也不行在西墙那边。所以呢，昨天就是有收到消息，就是说粪门跟雅法门目前都是关闭的。那我们可能就换别的门走进去旧城。这么多车啊！其实刚刚4点多的时候也有一次手机的提示声有响，然后最后防空警报没响，所以可能这次也是因为已经过了好几分钟，然后户外警铃声还没响。那这是现在街道的样子。我其实是有雨伞啦，但是我一只手已经在推婴儿车了，一只手拿相机，我没有第3只手可以撑伞，所以我就在淋雨。那大部分人都已经准备要去过逾越节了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西安广场上面没有人。然后呢，逾越节第1天跟第7天都是没有大众交通工具的，所以没有轻轨，空空的。然后商店也是关门，看关门的，关门的，关门的。那边有一个犹太人，他的帽子用塑胶袋包起来，这样就不会弄湿了。这些店现在都是关门的，因为逾越节的关系。那我们吃完逾越节晚餐以后，天就会黑的。然后通常耶路撒冷旧城都会打上很漂亮的装饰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等到影片最后哦。轻轨站没有人，因为现在没有轻轨。平时的，不知道全世界哪一个国家现在还会这么认真的过逾越节。前面这边就是旧城了哦，你们已经可以看到旧城的围墙了。那前面这几棵树呢，都是野枣树。那为什么这边的门叫做新门呢？顾名思义，它就是整个旧城最新的城门。这里写新门，然后进去。这里站着一个警察，2个警察。这个穿得像耶稣的叫做 James， 我记得是美国人吧。他平常是睡在圣母教堂里面，他在这里很久了。然后呢，新门在圣诞节的时候有一个圣诞市集，这一区是基督徒区。这里是一个阿拉伯文的学校，据说里面是有游泳池的。超酷，里面很大，还有一个篮球场，可能是全世界最贵的篮球场之一，因为它是在耶路撒冷旧城里面诶。那所有的店目前都是关的，没有人在做生意。阿拉伯文然后前面就是圣诞老人的家，这个房子就是圣诞老人的家。这些地板啊，感觉都是最近翻新的，做得还不错。大家如果对于耶路撒冷的圣诞老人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看我之前的影片哦。这边就是还没修路的样子，差好多。这些店都没开，圣诞节的装饰都还在，可能放到明年就继续用。这间卖酒的，还有这个是pharmacy 有开药局，然后前面呢就是雅法门，还有大卫塔。结果其实雅法门是有开的啦，只是站比较多警察在那里。然后
可以看到现在是没有什么人在旧城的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年的逾越节晚餐。在逾越节的时候，小朋友会问说，这个晚上跟平常的晚上有什么不一样？那在逾越节的晚餐，以色列人会纪念以色列的神在3000多年前带他们离开埃及，从奴隶的身份，他们变成一个君尊祭司的身份，变成一个自由的人。所以整个晚餐就是在纪念神的救赎。那通常在逾越节的晚餐会有无酵饼，会有逾越节的餐盘，上面会有6样东西，像是苦菜、辛辣的蔬菜，一个泥状的甜食叫 haroset，有蔬菜，然后羊胫骨，还有水煮蛋。为什么吃苦菜？因为我们在埃及的日子很苦。这个呢是象征泥砖，在埃及做很多的苦。这个甜甜的，因为在做苦工的时候也是看得到神的恩典，恩典是甜的。怎么样？埃及的苦日子还是有甜甜的滋味吗？你的第一个逾越节耶，宝宝，这么可爱。那这个红色的不是草莓酱，而是辣根，吃的时候会辣到流眼泪，就会知道当奴隶的辛苦。好了，哇，你找到了蛋蛋象征圣殿，还有在圣殿前的献祭。那除此之外，还会有无酵饼、4杯红酒，还有最重要的就是哈加达。这是大家会边吃边唱边念的一个剧本，把整个出埃及记的故事重新讲一遍。无酵饼玛扎，逾越节要吃玛扎，玛扎。你的玛扎呢？在这里是不是？可以给妈咪看你的玛扎吗？哇，你找到玛扎了！哇，你有2个玛扎，我也有一个，是不是？这里。Nice。那这顿饭最酷的地方在于，每一个人都要把自己当作是亲身经历出埃及的那个人，因为当年带以色列出埃及的那个神，如今仍然是带我们经历出埃及的那位神。我们依旧是因为这个神可以得到真正的自由。有的人在吃逾越节晚餐的时候，都要仿佛他们正在出埃及，正在体验神的恩典。Baby Moses 长大了。We take some precautions. Same。这才是真正的晚餐。那吃完晚餐以后会唱一系列的歌，包含这首我喜欢的打耶尼，意思是这样足够了。就算神只有救我们出埃及，但是没有分开红海，打耶尼这样也够了。就算神只有分开红海，没有在旷野养活我们，这样也够了。打耶尼。我们吃完晚餐了，然后现在旧城都是空的，有警察站在那边。那耶稣跟门徒吃完了逾越节晚餐，他们就唱着诗歌到橄榄山那边去。那犹太人他们吃完逾越节晚餐的传统呢，就是唱赞美诗，诗篇113到118篇。那诗篇第118篇应该就是耳熟能详，就是众人所弃的石头已经成为房屋头块的石头。那这就是预表耶稣。哇，下雨天的亚法门，然后警察在这里，竟然没有打灯欸，之前都有。Happy Passover 很漂亮，可能真的是战争的关系。然后本来这里有写4月5号会有大祭司祝福的那个广告，但是活动也是取消了，因为他们不想要让民众好像太多人来，然后这样就会很危险，所以就取消了，全部都取消了。今年的气氛是真的很不一样，因为是在战争之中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，我要撑伞了，大家拜拜。